我爹是凤凰，我娘也是凤凰，但我是只鸡。我破壳而出那天，四海八荒都沉默了。我娘抱着我爱不释手，强行挽尊。我女儿这属于超级进化。她是懂进化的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皮皮听书。我是大学生，为救一个小孩被车撞飞。到了地府，阎王爷说为了奖励我，可以让我自己选投胎成什么。我思索片刻，鸡。好嘞，我才刚说一个字，就被他一脚踢去投胎了。大哥，你知道你急，但你能先别急吗？我话都还没说完呢。一阵黑暗过后，我感觉自己被人从一个东西里扯了出去。耳边响起一道喜悦的声音，生了，恭喜女君，生了一只小凤。哎，那道声音戛然而止，然后又颤颤巍巍地响起，语气很是怀疑人生。女君，小公主是只鸡。鸡，我嘎嘎长笑。可恶，阎王，你可真该死啊！据说我破壳而出那天，四海八荒都沉默了。我娘是蓬莱凤凰一族的女君，我爹是凤凰族第一美人，而我，凤凰族唯一地鸡云深，居然是只鸡。但我娘一点都不嫌弃我是只鸡，还护犊子的厉害。在我百日宴那天，抱着我，到处逼着上仙上神们夸赞我。碰到龙王问，可爱吗？龙王瞥一眼我黑不溜秋、稀疏2根的毛发，昧着良心道，可爱。我娘笑眯眯追问，真的吗？龙王无语凝噎，真的。我娘脸色倏地一变，冷哼道，那你笑啊，摆着个面瘫脸，别瞎找我宰。龙王挤出一丝笑容，可笑的比哭还难看。我爹则忙着给我找娃娃亲。父母之爱子，则为之计深远。我才刚出生，他就很是忧心我会嫁不出去。左看看，右挑挑，他选中的倒霉蛋是代替麒麟族独自赴宴的小公子天浩。麒麟族帝君对我娘亲情根深重，却被我爹截了胡，所以从不踏进蓬莱半步。这也给了我爹可乘之机。天浩，妹妹长大后嫁给你好不好？可妹妹好像不太好看。敢说她女儿不好看？我爹忍着一肚子火，还要和颜悦色地继续哄骗。你看伯伯好不好看？伯娘好不好看？好看。那就对了，妹妹是我们生的，以后肯定是个绝色美人。小公子当年也不到100岁，涉世未深的年纪，不知世事险恶，被我爹这个老江湖骗得团团转。轻而易举的，他跟我弟结了婚约。后来这是被麒麟族帝君发现了，上门追着我爹骂，玄清你这个老阴批，你当年抢我心上人，现在又暗算我儿子，我跟你没完。这个心上人就是我娘。情敌见面，分外眼红，我爹很是不屑，我凤凰族唯一的地基，配给你儿子绰绰有余。麒麟帝君刚想发飙，看到我娘后，瞬间气焰全消。我娘抱着我爱不释手，我知道你们都瞧不起我女儿原身是只鸡，但你们懂什么？她这属于超级进化。我娘她是懂进化的。天浩多少遗传了一些他爹的恋爱脑，可这恋爱脑不是对我的。我们青梅竹马，一起长大，他却对我堂妹云浮一见钟情，为此还想跟我退婚。云浮跟我不一样，她是货真价实的凤凰，在蓬莱的地位却远不如我这只鸡，所以她恨她妒，从小到大就喜欢抢我的东西，针对我。我娘不惯着她的臭毛病，直接给她送到林泽上神那儿封闭式学习。林泽上神是四海八荒最有实力的上神之一，这个决定连他爹娘也说不出什么来。过了1000年，云浮终于借着为我娘亲贺寿的借口回到了蓬莱，一回来就干出了一番大事业。天浩牵着云浮的手跪在我爹娘面前，天浩一颗心已经给了云浮，再无半分云深的位置。我想解除与云深的婚约，一切后果天浩承担，但求女君成全。云浮哭得梨花带泪，楚楚可怜，天浩哥哥，云浮不值得你这样。天浩握紧云浮的手，坚定道，你值得。我爹看着底下那对渣男贱女，气得绝美的五官都变形了。我娘倒是很淡定，转头问我，深深，你怎么说？我很是无所谓，嗑着瓜子，笑眯眯地回答，我一直拿天浩当朋友的，既然云浮喜欢，就给他呗。天浩一愣，云浮脸都气歪了，他没想到自己费尽心思从我这里抢走的人，我却一点都不在乎。
我娘问天浩，你来退婚，你爹娘知道吗？我爹娘都在闭关，他们不知。天浩有些心虚，可看到云浮的眼泪后，他又充满了勇气。我的婚事，我能自己做主。我娘没刁难天浩，心平气和道，你与深深的婚约，是我们做长辈的哄骗你在先。你如今要退婚可以，以后就好聚好散，别再来往了。天浩听得有些难受，偷偷瞥我一眼，喃喃自语道，妹妹挺可爱的，倒也不是哄骗。云浮脸色一沉，开始飙戏，都怪我，都是我的错。天浩哥哥，你和云深姐姐才是天作之合，你忘了我吧？两人执手相看泪眼。此事关乎凤凰和麒麟两族的脸面。我娘耐心耗尽，快刀斩乱麻道，这样吧，你先别声张，等麒麟帝君出关，我们两族再商议个章程出来，把这婚约给取消了。天浩也没想声张，他甚至都没想到这婚能退得这般顺利。可不知哪出了纰漏，才短短1日，麒麟族少君退了蓬莱帝姬的婚约，求娶他堂妹云浮的事就传遍了四海八荒。要知道，自从魔族被封印，四海八荒的日子就平静如死水，已经几十万年没出过什么新鲜事了。所以我被退婚这事放在整个3界，那也是相当炸裂的。小仙娥粉黛天真无邪地提醒我，小殿下，其实也没几十万年那么久了。我听我阿娘说，5000年前殿下出生，那也是震惊四海八荒的一桩新鲜事呢。我保持微笑，谢谢哦，你不说我还差点忘了呢。真是哪壶不开提哪壶啊。粉黛没恶意，她就是缺心眼儿。她阿娘是我娘亲身边的大丫鬟，也是当日给我娘接生的人，还记得吗？就是她阿娘说，女君小公主是知姬。不得不说，血缘真是奇妙。一时间，我沦为四海八荒的谈资，神二代圈中笑柄。我爹娘大怒，事情也惊动了麒麟族。麒麟帝君被迫提前出关，把天浩吊起来打，还将他软禁了起来，不让他见云浮。关键时刻，云浮爆出自己怀孕了，孩子是天浩的。这下云浮爹娘不干了，上麒麟族大闹了几场。为了躲清静，我跑到闺蜜司音家。她是青丘九尾狐族的帝姬，以美貌和暴脾气闻名3界。一见到我，她就喊打喊杀，你这只怂鸡，流言蜚语是能躲得掉的吗？走，老娘去为你报仇。我哭丧着脸，怂鸡属实有点不好听。她瞧着我一阵冷笑，你不是鸡？是。你不怂？一点吧，但不多。那不就是怂鸡？她哼了一声，咬牙切齿道，勾引自己的姐夫，还臭不要脸的跟姐夫上床。我这正统狐狸看了都得拜他为师，我看这狐狸精让他来做好了，还做什么凤凰啊？我扑哧一声笑了出来。司音狠狠剜我一眼，不解气继续骂，明明说好了不声张，不出1日就闹得天下皆知，人家都给你脸打肿了，你还搁这笑？我无言以对。他冷喝，怂鸡。我跟司音认识，还是因为云浮。当年蓬莱县天地至宝，引得众仙家围观，司音也跟着家中长辈一起来凑热闹。长辈们研究至宝，顾不上我们小辈，我作为帝姬，自然担起了待客重任。云浮却称病，好几天不曾露面。渐渐就有流言蜚语说我极度打压云浮，故意把他关了起来，不让他见客。很离谱，但真的有人信。很多人都为云浮打抱不平，司音是最激烈的一个。他找我干架，却不小心掉进蓬莱秘境。蓬莱秘境是蓬莱岛最恐怖神秘的地方，我一心急就跟了进去。以我当时的修为，进去就是死路一条。但我运气好，居然一路毫发无损，走到了秘境深处，然后看到一个被81根9天玄铁锁住的男人，每根铁链都穿过了他的身体，委实有点血腥。男人脸色惨白，满身血污，破碎感呼之欲出，那张脸生得比我爹的脸还要好看。他没什么兴趣的掀开眼皮看我一眼，却是一怔，终于等到你了。我莫名其妙，迅速得出结论，大佬，惹不起，快跑！可到底还是慢了一步。铁链尽数断裂，他瞬间飞到我面前，一脸阴郁地盯着我问，小鸡，你跑什么？小鸡。我深吸一口气，看着那些崩断的9天玄铁，很无语，这些9天玄铁锁不住你。
他顺着我的目光看去，语气多少有些得意。这四海八荒，就没有什么东西能锁住我，除非我自愿。言外之意，他是自愿的。我沉默了，半晌，又问道：谁把你锁在这里的？他睨我一眼，懒洋洋地回答：你呀。我大惊失色，我还有这样的本事？他被我逗笑了，眼波流转，勾魂摄魄。小鸡，你变了好多，变幽默了。你应该是认错人了。我被他的艳色所摄，不敢直视，垂着头低声说：我是蓬莱凤凰一族的地基，我叫云深。他揉揉我的头发，还是执着地叫我小鸡。小鸡啊，我是崇华。在崇华的指引下，我找到了思音，他运气没我那么好，就剩下一口气。崇华不知从哪儿找了一颗红彤彤的果子，丢给我，喂给他。我打量了一下，确定自己并不认识这种果子，来历不明，不敢轻易喂给思音。他一眼看穿我的想法，嗤笑一声：怎么，怕我毒死他？然后指了指倒在地上奄奄一息的思音：你自己看看，他离死也就差一口气了，需要我多此一举吗？那倒也是。我放下心来，把果子掰成2半，小心翼翼喂到思音嘴里。没过多久，思音身上的伤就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开始恢复。我托腮守在思音身边，百思不得其解。思音伤成这样，我爹娘也说蓬莱秘境危险至极，为什么我一点都没事？崇华躺在树干上，闭眼假寐，因为你是小鸡啊。他一口一个小鸡的叫，我不仅不生气，居然还觉得有些可爱。我大概是疯了吧？思音伤彻底恢复好了，但是意识还没清醒，我打算先带他出去。临走时，我问崇华：你还要待在这里吗？他黑眸沉静，久久注视着我。我被他看得有些尴尬，他才轻佻地笑道：小鸡舍不得我，我恨不得掘地3尺，把自己埋了。算了，你还是待在这里吧。他大笑，笑够了才认真解释道：我答应过一个人，不能离开这里。从秘境出来后，思音跟我有了过命之交，自然成了好朋友。他跟我说，当时是云浮怂恿他来跟我干架，就连干架的地点也是云浮建议的。自那以后，思音就无比痛恨云浮。小小年纪，心机如此深沉，还想谋害他人性命。我爹娘知道后，立马要把云浮送到林泽上神那儿看管起来。事情败露，云浮还很不服，尖叫哭喊：明明我才是凤凰，云深一只杂毛鸡凭什么跟我比？我娘冷冷道：就凭我是他娘。若论尊贵，凤凰一族谁又能尊贵过女君了？云深被送走了。临走那天夜晚，他来找过我。云深，你别得意，你不过就是投了个好胎罢了。等着瞧吧，我会把你的一切都抢走，你的男人，你的地位，你的全部。我当时是那样回答他的：是我的，你抢不走；不是我的，我不会留。天浩注定不是我的。我娘亲生辰快到了，我也不能继续在青丘躲下去。这刚到家，我爹娘就风风火火来找我，还带来了10几幅美男图，个个来头不小，不是上古神兽之后，就是名门望族。我爹立誓要给我找个比天浩强1万倍的夫君，快看看，喜欢哪个？美男图在空中徐徐展开，各有特色。爹娘殷切地看着我，我叹口气：爹爹娘亲，其实你们不用这样护着我的。他们嘲笑我是山鸡无所谓，嘲笑我被退婚没人要也无所谓，我没那么脆弱。我娘难过极了，漂亮的眼睛里起了水雾。我儿生来与众不同，有何错，让他们如此践踏？我爹温柔地给我娘擦泪，轻声跟我说道：这个世界上与众不同的总要活得坎坷很多，所以爹娘才想多护着你一点。深深长大了，我们该放手了。我鼻子一酸，觉得阎王爷还是做了点好事的，给了我一双这么好的爹娘。麒麟帝君上门赔礼道歉时，一脸羞愧。我娘还有怒气，又碍于我在场，只能凶巴巴地说：行了行了，别一副苦瓜脸，天塌不下来，麒麟和凤凰也还得来往，别坏了两族情谊。两族总算重归于好。在娘亲生辰宴上，天浩携云浮一同出席。云浮肚子微微隆起，笑得一脸的柔情蜜意。听说两家已经谈好了婚期。思音瞥了一眼，不屑道：云浮总是不服身份地位低你一头。
如今坐上麒麟少君夫人的位置，可把他开心坏了。无所谓，我不在乎。我塞一颗葡萄给他，嘿嘿，吃葡萄。他白我一眼，恨铁不成钢，蠢鸡。见到我，天昊神色有些不自然。深深，我们还能做朋友吗？司音笑嘻嘻的抢答，做朋友不行，做梦可以。我扑哧一声笑了出来。天昊看着我，眼神有些不舍。云甫眼泪扑簌落下，他一把拽住我的腿，跪在我面前哀求：姐姐，千错万错都是福儿的错，你可以打我骂我，求你别生天昊哥哥的气。他突然来这么一出，我都懵了，司音也没反应过来。天昊心疼死了，半搂半抱的想扶他起来。福儿，不是你的错，我们彼此相爱又有什么错？你快起来，别伤到自己。云甫死活不肯起来，满脸是泪，还要给我磕头。天昊没办法，干脆陪他一起跪着。本来我们几个就是八卦中心，全场焦点，动静还闹得这般大，一下就引起宴会上其他宾客的注意，场面已经够混乱了。不知云甫爹娘从哪儿跳了出来，抱着云甫哭天喊地：女儿啊，我的宝贝女儿，都怪爹娘没本事，让你从小到大被雉鸡这样欺负。围观的神仙窃窃私语，早就听闻凤凰族地鸡生性嚣张跋扈，可见空穴来风，未必无因。云甫小姐都已经道歉了，她还如此咄咄逼人，居然逼一个孕妇跪下磕头。女君和君夫都是凤凰，居然生出一只鸡出来，这事儿大家不觉得蹊跷吗？该不会是什么狸猫换太子的戏码吧？其实云甫小姐才是真地鸡。流言蜚语蜂拥而来，几乎要将我淹没。司音气得七窍生烟，眼泪都要气出来了。你们知道什么？不知道就别乱说。我爹娘匆匆赶来，对云甫等人斥责道：闹什么？都给我起来！云甫靠在天昊怀里，哭得肝肠寸断。姐姐不原谅我们，我就一辈子不起来。这番话就是要把我架在火上烤。我娘眼神一冷，我上前一步，缓缓说道：云甫，其实我一直不明白，你对我的恨意从何而起？嘈杂的议论声渐停，只能听到我一人娓娓而谈。最初凤凰族只有我一个孩子，300年后你出生了，一身羽毛流光溢彩，漂亮极了，跟我截然不同。我开心极了，对娘亲说，妹妹是世界上最可爱的小孩。我总是把自己最好的东西给你，但你却不领情，觉得我是在施舍你。你说我一无是处，不过是投了个好胎，这个我认。我也跟你说过，是我的抢不走，不是我的，我不会留。我从未对天昊有过男女之情，也从未责怪你和天昊，又谈何原谅？事已至此，我觉得保持距离对彼此都好，这不是赌气，这是分寸。云甫，你无需羡慕我，你是凤凰，我是鸡，我生来就饱受非议，你却人见人爱。做你自己吧，云甫，你很好，比我要好得多。我娘亲眼圈通红地看着我，心疼快要溢出眼眶，委屈怎么都压不住，我眼睛也红了起来。在场众人神色各异，一个清冽的声音倏地响起，我倒是觉得你更好。那人逆着光走到我面前，看清楚那张脸时，我愣了愣，居然是我当年在蓬莱秘境见过的男人重华。众神仙见到他，却纷纷弯腰行礼，太子殿下。他居然是9重天的太子殿下，他不是被囚禁在蓬莱秘境吗？自己跑出来了。重华细细打量我时，我也在打量他。他跟蓬莱秘境里那个重华气质不太一样，秘境里的重华阴郁散漫，这个重华金贵清冷。看到我红了的眼圈，他忍不住蹙了眉头，小鸡，你怎么混成这般凄惨模样？他也叫我小鸡，熟悉的称呼突然让我崩溃，强忍的泪水再也忍不住，决堤般冲出眼眶。看我哭成这样，他肉眼可见的慌了，抬手给我擦泪，却越擦越多。你别哭啊，别哭了好不好？鸡怎么了？鸡也很可爱啊。可不管他说什么，我都听不进去，哭得上气不接下气。直到他突然说道：小鸡，我娶你吧，好不好？这不亚于一道惊雷，在场众仙个个震惊不已。我也被吓到了，怔怔地看着他。重华轻笑，屈起食指刮一下我的鼻子，语气认真道：我娶你啊。我娘是第一个反应过来的，她喜上眉梢，
还要矜持提醒道：“婚姻大事，请太子殿下不要口出戏言。”重华向我娘行礼，然后彬彬有礼道：“女君，九重天太子重华，求娶蓬莱帝姬云深，求女君准许。”话音刚落，仙娥们端着礼品，纷纷入内。奇珍异宝瞬间填满了宴客大殿，众仙哗然。我茫然环顾四周，天浩落寞，云浮愤恨，司音开心，我爹娘满脸欣慰。我娘亲虽然开心，但还是看着我问：“深深，你怎么看？”我感觉自己在做梦，一切都不太真实。为什么啦？凭什么啦？脑子里一团乱麻，我喃喃道：“我不知道，好像可以，但好像又太快了。”重华眸色深深，说道：“没关系，我可以等。”自那之后，重华就成了蓬莱常客，奇珍异宝、极品神器，流水一般往蓬莱送。四海八荒又有了新的新鲜事，九重天太子殿下对蓬莱帝姬用情至深，爱而不得。粉黛给我转述的时候，还很是骄傲地总结了一句：“小殿下，你简直是四海八荒第一名人，所有新鲜事都让你一个人给承包了。”我不懂，这很值得骄傲吗？我的心房也渐渐被重华打开，终于答应了他的求婚。重华欣喜不已，约我去天宫做客，没想到他居然带我去见了天帝和天后。跟我想象的不一样，他们没有摆出高高在上的威严，反而都很和善。天帝又赐了我很多宝物，不愧是父子，对人好的方式都一模一样。离开时，天后拉着我的手垂泪：“深深，多亏了你，重华才能醒过来。”他没有多说，我也不好多问，一直忍到重华的妻无功，我迫不及待把天后说的话跟他说了。重华解释，10几万年前神魔大战后，我重伤沉睡，最近才醒过来。他没有解释为什么天后说是因为我才醒过来，我也忘了问，因为我注意力一下跑偏了。你居然几十万岁了，那岂不是比我爹娘还老得多？他气笑了，把我拉到案前，盯着我的眼睛问：“小鸡，你很介意？”重华拿我没办法，你如今多少岁？5000岁。我沉睡时1万岁，大了你几千岁，算不得老吧？勉强算吧。小殿下，是粉黛的声音，我让他进来，他呈上一份婚帖，打开一看，是天浩和云浮的请柬，就在明日。重华的声音在我耳边响起：“没关系，我陪你去。”我已经很久没有踏进过麒麟族的地盘了，跟天浩的种种已经久远到就像上辈子的记忆。麒麟宫张灯结彩，喜气洋洋，天浩脸上却并无喜色。云浮肚子又大了许多，他明明得偿所愿，却也是容颜憔悴，不见笑颜。我远远看着，心如止水。婚礼顺利进行着，天浩牵着云浮的手，缓缓走进殿内。等到拜天地时，天浩却迟迟不动。观里的宾客都骚动起来，不明白发生了什么。云浮扶着肚子，闭了闭眼睛，然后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把钗刺向我的心脏。我只觉心口一凉，那金钗就穿透了我的身体，钉在我身后的柱子上。太快了，快得连重华都没有挡住。我缓缓倒在重华怀里，吐血不止。麒麟帝君、天浩和众位仙游长辈纷纷朝我奔来。重华疯了一样抱住我，给我源源不断输入仙力，却还是挡不住我逐渐流逝的生命力。他双眼通红，哽咽的几乎说不出话来：“小鸡，小鸡，别死，求你了，别死！”云浮倒在地上，癫狂大笑：“哈哈哈哈！他死定了！我以孕妇之身修炼阴邪之极的邪术，就是等今日必死一击。他死定了！”我已经说不出话来了。看着重华那个模样，心痛到无法呼吸。不知道这次我能不能再见到那个阎王爷，不知道他会不会再给我一次机会。不管，我哪怕死缠烂打，也要求他再给我一次机会。我在重华怀里闭上了眼睛，重华抱着我，久久不愿松开。没人发现殿外风云突变，乌云聚顶，云里面雷声轰鸣，直到一道惊雷劈下，砸在我身上。重华把我遮得严严实实，替我挡下这一击。1击、2击、3击，雷击一次比一次爆裂，黑子交缠，犹如龙鸣。重华挡了不知多少下，已经濒临昏迷，吐血不止。
即便如此，他还是抱住我，没有松开，直到天帝赶来，把他强行拉走。他疯了一般，还想扑向我的尸体。天帝大吼一声，这是生死雷劫。重华，你忘了他是什么了吗？这雷劫你要是真替他扛了，他就真的灰飞烟灭了。一语惊醒梦中人，重华这才清醒过来。他捏紧拳头，看着雷劫砸在我的身体上，害怕的全身颤抖。一击又是一击。9981道雷劫后，殿内扬起漫天烈火。我在烈火中化为通体朱红、流光溢彩的神鸟，仰天长啸，浴火重生。上古神兽朱雀现世。好消息，再也没人瞧不起我了。坏消息，原来我比重华还要老。几十万年前，我为上古神兽朱雀，重华是我徒弟，可他从不叫我师父，总是叫我小鸡，小鸡。我比重华不过就年长了2万岁，实在镇不住他，只能随他去。后来他跟我表白，还说给我时间考虑。我吓得不轻，选择逃避。直到魔界入侵，我作为神魔大战的主帅，带着重华一起迎战魔主和魔界大军。上战场前，重华再次问我，等我们打赢了，小鸡你能嫁给我吗？我笑了，那就赢了再说。那一战惨烈至极，先是重华为了救我，被魔主偷袭，魔气清洗下，他身上的恶念被无限放大。我帮他把恶念进行剥离，镇压在蓬莱秘境里净化，并留下封印。没有我的允许，不能离开。而重华也因为伤势过重，陷入沉睡。失去重华后，我独自勉力战斗，最终把魔族全部封印回魔界。可我也因为伤势过重，身死道消，一丝残魂入了轮回，投胎成了一个普普通通的大学生，又因为救人而死。回到地府时，阎王发现我魂魄异常，送我回到了四海八荒，转世投胎成了蓬莱地鸡、云深。爹娘都是凤凰，唯独女儿是只鸡。本来重华都无所谓我能否再次变成朱雀，也无所谓我能不能找回前世记忆。没想到云浮那一击，最终还是让我浴火重生了。云浮被重华关押在天牢里，他本想杀了他为我报仇，被我阻止了。我去天牢看过云浮一次，他已经丝毫没有了往日光彩。看到我时，他还是满眼恨意，没想到你居然是朱雀，你很得意吧？我叹口气，云浮，不管你信不信，我从没恨过你。云浮似笑非笑，我不服，明明我才是凤凰。我才是凤凰啊，为什么偏偏是你一只鸡当了地鸡？我只是想拿回属于我的一切，我有什么错？还有天昊那个蠢货，他一边说对我一见钟情，一边又说不能跟你解除婚约。我不得不给他下点药，让他成为我的人，不然怎么逼他去退婚？可他知道我下药的事，居然跟我翻脸，居然责怪我。他有什么资格怪我？我摇摇头，转身离开。事到如今，他还是执迷不悟。云浮虽然不是地姬，但她是君夫侄女，地位同样尊贵，又生得花容月貌，聪明伶俐。明明一副绝好的牌，却让嫉妒心蒙住心窍，一步一步走向毁灭。一切终于风平浪静，我和重华的婚礼如期举行。婚宴之奢华，又成了四海八荒的一件新鲜事。新婚之夜，重华掀开我的红盖头，怔说不出话来。我睨他一眼，傻了。他温柔地抱住我，在我耳边哑声道：“小鸡，今晚你想要小白还是小黑？”我脸瞬间变得通红。小黑是当初被我封印在蓬莱秘境的重华，小白是九重天的太子重华。自从我浴火重生之后，他们也重新融为了一体。只是重华常常会玩些没有下限的花样，我恼羞成怒，一把将他推开，都不要。重华从背后抱住我，低笑：“那就都放出来吧。”殿内喜烛高烧，有情人温柔缠绵。这夜啊，还长着。全文完，皮皮听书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个故事再见。